不是所有的猫都能等到一个名字。这个世界的街角总有一些沉默的小生命，它们没有名字，没有归属，甚至没有一个可以安心睡觉的夜晚。在电影《流浪猫鲍勃》里，一只流浪橘猫改变了一个濒临崩溃的人生。毒可以戒掉，但猫却没办法戒掉。他们不知道什么是抛弃，只知道那个曾经抱过它的人再也不会回来。甘地说过，一个国家的文明程度取决于它如何对待动物。他们不懂这个世界的规则，却要承受风雨、饥饿和驱赶。可即便如此，当你伸出手，它依然会小心翼翼靠近你，轻轻抬头，用最后一点勇气相信人类。因为在它短暂的一生里，人类既是伤害，也是唯一的希望。所以请记住，善待每一只流浪猫，也许就是在替这个世界留下一点温柔。